那特别注意哈，这个地方，这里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其实你们编辑完之后哈，这个第一个嘛哈，第二个就是变更主题，第二个，第三个就是什么？第三个应该是，我觉得这两个应该颠倒一下，第三个应该这个，查看即时表单，好，那所谓查看即时表单的话呢，就是可以马上看到我们要的一个大概的结果，那上面的话会有个网址。那我要怎么样可以把它变成短的网址，加一个 QR code 呢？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哈，非常简单哦，各位可以稍微记一下。第一个，把那个查看即时表单的这个上方这个网址，怎么样按右键把它复制一下。复制下来之后的话哈，如果你用 email 的方式寄给人家这个网址，应该是 OK 的了哈。不过如果不是用 email 直接要告诉人家一个网址哈，告诉人家这一串的话，应该是不太人道的哈。所以第二个，开一个新页好了，我们开一个新的页面，这边的话打上 goo 点 gl，特别注意就是我们刚刚那个缩短网址的前面这个网址，那这个网址哈，直接按一个 enter 就可以。哦，这个方法其实我发现越来越多人在网络上哈使用，那它就会跳到一个所谓的那个 Google 的 UI 的 Shooter 哈，这个服务特别注意哦，是完全免费的，目前为止你只需要一个 Google 账号就可以使用哈这个缩短网址的服务，那它的服务呢非常的简单，提供的就是两个东西，一个就是短网址，一个就是 QR code，就这么简单，两个哦。如果以后你要，那特别注意哈，不是说只有 Google 表单才可以用这个。以后如果你们机关，就是说你们的部门里面的网址太长了，那你要想要把它缩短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来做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而且如果你们要产生一个 QR code，比如说你们的网页。那个网页呢？你要把它变成一个 QR code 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来做。所以，只要你想要把一个网址变成一个 QR code，也可以用这个来做。那做法很简单，就是把网址怎么样复制起来。第一步哈，第二步的话呢，就是把它贴上去，Ctrl C、Ctrl V 也可以啦，这个应该没问题吧？哈，这个复制贴上，这个应该是最简单的。好，贴上之后的话呢？第三步呢，就是怎么样？旁边有按钮，把它按下去，Shooting，有没有？UI 按下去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旁边就会产生一个什么短网址了，有没有？所以现在这个网址，你就可以怎么样，把它复制给其他人用。但是会有个问题，因为它有大小写的区别，所以哈，像我刚刚给各位的，一定都是全部小写，要不然就全部大写。哦，那你想说，那老师，那这个感觉有点运气成分啊，如果你这时候 shooting 的时候，这个数字好，最好是什么？都是88888最好记，但是有可能吗？不太可能，太难了，所以是什么？168888最好了，不过也不太，那怎么办呢？像我的习惯是这样，我 shooting 哦，不会只按一次，我会怎么样？再 shooting 一次，这个不 OK。再 shooting，哎，这个也不 OK，再 shooting，再 shooting，反正一直 shooting，一直 shoot，哦，一直按一按，哎，这个 OK 了，好，就这个就好了。那有没有？你会想说，那前面按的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啊，它这边可以怎样？可以打勾嘛，打勾，打勾，比如说这个这几个，哎，不，这个要留，这几个都不 OK，对，这边有个 hide，把它 hide 就好了，这样不 OK 了，所以你就一直 shooting，一直 shooting，一直 shooting，就给它一直 shooting 下去，然后呢，就会产生一个了。当然我们不要一直 shooting 了哈，因为大家就 demo 给各位看一下，看你自己啦。反正你就按一直 shooting，就一直按一直按，一定会按到一个你觉得很棒的一个这个一个网址。好，那这个网址的话，不像说你去买车的时候，他给你的那个号码，如果你要挑额外付费，这个不会，这个你一直挑，一直挑，一直挑，他都不会给你费用。不过我不知道 Google 或是不知道这个问题啊，他们应该很聪明了，反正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什么什么状况，反正我是 这样的方式来做，好，那短网址了，对不对？
这个方式很好用，以后无论是不一定是表单哦，其他地方也都受用。第一个短网址，第二个如果我要什么一个 QR code 的话，各位可以看一下下面有个 details， 这个 details 哈、哦，你把它点进去，这个 details 非常重要。以后呢 ，shooting 完。